我只能永远读着对白。安内黄树车用娱乐，今天跟大家介绍一下这台那个13年的 Elantra， 那它装我们家的那个小米麦克风。我们的小米麦克风就是一蓝一红，然后呢，它上面也可以直接做调大小声的功能。这边有个功能键，按一下话筒音量，话筒音量就直接按加跟减，就是大小声。再按一下功能键，效果模式就可以调那个回音的种类。KTV 就是回音最强的。然后唱将、专业、流行、主持。好，这个主持的话就是没有回音，那就是每一种的模式感觉都不太一样，除了主持模式是没回音的。那就是说，看大家喜欢哪一种，来测试一下，在 Elantra 上面用小米麦克风唱歌的音质如何？你看现在我离这么远哦，我的麦克风离这么远，但是它的收音能力是听得到我讲话的。我们那个小米麦克风的收音能力是不错的，尤其是它的抗噪也很厉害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点了一首歌前来试一下。我只能永远读着对白，读着我给你的伤害。我原谅不了我，就请你当作我已不在。我睁开双眼看着空白，忘记你对我的期待。读完了依赖，我很快就离开。哎呦，这个音质很棒，在Elantra上面唱歌也是不错的。好，那今天我们的小米麦克风就介绍到这边。那有喜欢我们这组麦克风的话，加我们的官方LINE私密我们小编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